被 Toys 认证真的好吃，往实地走访全说了，借他评比标准，追求这一事。YouTuber 超哥和友人合伙创立超派炸鸡，怎料近日 Toys 前往店家拍摄试吃时，不仅餐点被给予负面评价，员工甚至还被拍到将废油倒入水沟的画面，双方隔空交火。对此，11日超哥先是上传一部道歉影片，随后 Toys 也直播中道歉，并解释在镜头后一口接一口吃，只是因为不想要浪费食物。而 Toys 频道中美食公道博系列受到喜爱，但风波爆出后也让网友问，为什么 Toys 嘴巴这么挑啊？又单引号。对此，一名网友在 PTT 上以为什么 Toys 嘴巴这么挑啊为题发文，表示 Toys 在美食公道博系列当中，不管是路边平民美食还是米其林顶级餐厅，几乎都被 Toys 嫌弃，直接说狗都不吃，难吃该纳赛，让他相当不解，这是真的假的啊？食物有难吃成这样子？又单引号。天文曝光后，不少网友也纷纷留言，他是对价格高的标准特别高，但评价小吃只要是不是太难吃的他都会给过，就是个追求物有所值的人，他讲好吃的地方我有去过，是真的好吃，价格高味道反而一般，当然被喷。路边美食他比较少批，通常都是批网红店、米其林餐厅。事实上，Toys 过去曾在直播中强调自己都是实话实说，更何况在美食公道博系列都是花很多钱想得到好体验，因此也很难被网友言上。感谢您收看 MonTV 新闻频道，记得点赞分享和关注，每天更新最新消息，在评论部分让我知道你的想法。